麦吉，重睡。好，你可以睡觉了。再吵啊，就让你妈好好休息。嘿嘿嘿嘿。猫咪撒娇起来呢很可爱，但是它们只要坏起来，睡眠品质真的会超烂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实际情况，影片后头也会告诉大家如何用正确的方式反制猫咪。好，正片开始。马吉不可以啊！此时要是没有立即起身制止，马吉就会不断的挑战奴才的底线，直到奴才受不了为止。看到奴才生气后，马吉就会开始装无辜，就很像邪猫对客一样，表现出这不是我做的啊。破坏口了，已经破坏口了。装傻之后呢，照样继续捣蛋，一直要引起奴才的注意，就是要告诉你，快给饲料吧。对啊，在我想睡觉的时候呢，马吉就瞬间变成老大的样子。但告诉你，我已经想好以牙还牙的计划了。故意让马吉吸了一些猫草之后呢，他就开始很亢奋，一直玩自己尾巴，不停绕圈圈。等他玩累的时候呢，再换我烦死他。有人说，什么样的人养什么样的宠物。身为主人的我，本身也有过敏加上鼻塞，所以在睡觉的时候呢，会打呼是件很正常的事情。但我万万没有想过，养的猫会跟自己一样也会打呼。趁马吉玩累睡着的时候吵它，大家一定会说：“哦，马吉这么可爱，你怎么忍心吵它？”所以我已经想好方式，用它的声音吵自己。我现在就要让马吉知道他有多吵。太大声。开始有反应了呢，马吉。你看。你真的很吵，你知道吗？太大声了吧！被吵死了，对不对，马吉？认输了吗？好痛啊！痛啊！你要更小灯鼠，好痛！喜欢听马吉打呼的朋友呢，可以自行下载影片后面的 ASMR， 在睡觉的时候可以播着听，保证你绝对睡不着。今天影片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喜欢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太大声了吧！
打我了吧，马吉？